根于患难与共。面对国际，中国拥有广阔消费市场，工业体系完备，海方能源资源丰富，经济多元化发展方兴未艾。双方是天然的合作伙伴。中国将继续从海合会国家持续大量进口原油，扩大进口液化天然气，加强油气上游开发、工程服务、储运炼化合作，充分利用上海石油天然气交易中心平台，开展油气贸易人民币结算，增进民心相通，丰富人文交流，借鉴彼此优秀文化成果，弘扬东方文明深厚精髓，